我们村的女子是出了名的好运体质，而我更是其中的翘楚。我也因此被赐给病重的太子。水兰，恭喜主子是一对龙凤胎。1年后，我为太子诞下了龙凤胎，命数将近的太子也因为我的滋养，奇迹般好了起来。蓦然，快看看我们的孩儿！把这2个孩子都扔去喂狗。什么？楚木然，你疯了吗？那可是我们的孩子！本宫知道啊，你也有你的去处，跟我来。走。把他给我，扔进棺材里。为什么？楚木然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好，我告诉你，那些太医们根本就是危言耸听。我的病本来就可以自愈，可你却用过喜的名头嫁给我，怀上我的孩子，害得云洛只能嫁给一个纨绔子弟。你知道他现在什么样吗？现在他被那个纨绔打死了，你满意了？就因为云洛，你就要取我和孩子们的命？这难道还不够吗？要不是你贪慕太子妃的虚名，嫁给我的就是云洛，她就不会落得如此惨状，如此下场。本宫今日就是要你给她一命抵一命。你不是说过，你的好运体质可以怀上任何不育男子的血脉吗？好啊，那你就怀上一个死人的孩子，给本宫瞧瞧。我被关在棺材里活活憋死，全村的女子也被以欺君之罪尽数砍死。燕薇，燕薇，传闻你的好运滋养体质不仅能治百病，还能怀上任何不育男子的血脉，这是真的吗？我这是回到了被皇后召见那天了。回禀皇后娘娘，那只是民间传闻，太子殿下吉人天相，必定不需要过喜新娘也能够延续血脉。民间传闻也不是没有道理，只要有一线机会，本宫都要试试。皇后娘娘，我母后，母后，我绝不会娶阮燕薇为妻的。我的太子妃只能是阿罗。阮燕薇为了嫁给我，编造了好运体质的谎话，
此举已是妄图欺君，我母后罚他100变刑，以儆效尤。娘娘，太子殿下一见我就想将我打杀，看来民意是无福嫁给太子，还请娘娘收回成命。木然，你错怪燕薇了，是本宫听闻了外面的传言，才把她找来的。再说燕薇已经说了，那些都是假的，当不得真。你拒绝了？皇后娘娘，民女实在担不起此等重任，还请娘娘三思。罢了罢了，你先回太子的偏院住着吧。若真有事，本宫还得召你回来。是，看来想要彻底摆脱楚木然，不是那么简单的事。走这么快做甚？往日不都喜欢扶着本宫走吗？往日，太子殿下，今日你我才是初次见面。别装了，本宫知道你同我一样，也重生了。我并不想对你下手，若你能保证这一世不掺和我跟云洛的婚事，我就不会伤害你，还有你村里那帮父老乡亲。太子殿下多虑了，民女只会祝你跟云小姐早生贵子，多子多福，就是不知道你的身体能不能撑过新婚夜了。太神奇了！太子的不治之症，1个月竟然痊愈了。这好运滋补的体质，果真名不虚传呐！上一世婚后，楚木然没死全靠我的滋补体质，可他却以为是他自愈的。如此最好，从此你我桥归桥，路归路。但若是让本宫听见关于你和我的流言蜚语，坏了我和阿洛的婚事，本宫绝不饶你。那您可千万要争取活到婚礼的那一天啊，太子殿下。楚木然的病肯定会一天比一天严重，即便逃过今天这一遭，皇后肯定还是会抓我去当过喜新娘，这样就又会重蹈上一世的覆辙。我得想一个脱身的法子。这不要脸啊！你脏我的地方！不要了！这是个贱货！明明是个女的，为了上嫁，连自己的清白都不顾，还拿怀孕骗人。岳少尉，这跟青楼的女子有什么区别？真不要脸呀！真不要脸！不是，你活着。什么时候跳出来？进出楼。这就是皇后娘娘给你定的新娘子吗？说她真有好运滋补的体质怎么办？要不我们的婚约还是算了，迎娶这位姑娘进门吧。阿洛，你这是做甚？你没听到百姓们骂他吗？他只是个骗子。我的病根本没有太医说的那么重，你放心，不出1月我的病定会自愈。真的吗？那真是太好了。楚木然，前脚说了桥归桥，路归路，转头就散布流言折辱我，你可真是个彻头彻尾的小人。文松，文松，这是谁来啊？这将军府的棺材都已经准备好了。大将军这么年轻就病入膏肓，真是天妒英才啊！听说这老夫人啊，求遍了所有的法子都不中用啊。若是有谁啊能给将军府
人下血脉了，那就最好了。是活埋我的那具棺材，棺木里的男人是战死的秦将军。脱身的法子有了。好孩子，我知道你是皇后娘娘请来的有福之人，可我儿的伤势，连御医都来诊过，我不能让你嫁进来守活寡。秦将军精忠卫国，我真的很想救他。老夫人，这一切都是我心甘情愿的。那太子那头，太子执意要娶云洛，一定乐见此事，还望老夫人成全。孩子，快起来。老夫人，这是同意了。你先回去，我会替我儿亲自向皇后娘娘求娶你。多谢老夫人。快去吧。这辈子，我一定要改变自己和秦将军的命运。太子一心娶云洛，不会在意我的婚事。要让皇后娘娘甘心放我出嫁，我已经也只差一步了，那就是让云洛传出怀孕的好消息，让太子更自信，无需我便能痊愈。吃饭了。这饭已经馊了，即便我不会嫁给太子殿下，那我也是皇后娘娘请来的客人，你不该这样对我吧？只有这个饭，你爱吃不吃？太子殿下可是说了，府里的东西都要先供着云洛姑娘用，只有云洛姑娘不要的，才能拿给你。所以这饭是云洛吃剩的剩饭，不然呢？一个不要脸的撒谎精，吃这个东西都已经是抬举你了，你只配吃泔水。你敢打我？我为什么不敢打你？不打你，怎么演来你那虚情假意的主子呢？冉姑娘，你怎么能拿我的丫鬟撒气呢？冉姑娘，我知道太子殿下不能娶你，你心中有气，但你也不能对着我的丫鬟撒气，还把她打成这样。阮烟薇，本宫都说了不会娶你，你现在这副纠缠的样子真让本宫厌恶。你听着，本宫命你现在立刻给云洛的丫鬟下跪道歉。出言不逊的是他，凭什么要我给他道歉？应当是云洛管教下人不严。1、2、3。冉姑娘，都是我的错。我知道你心中有气，气太子殿下非要娶我，但是你也不能对着我的丫鬟撒气，不要连累无辜。放开我！阿洛，你怎么样？木然哥哥，我的胸口好痛，手也磨破了。你这恶妇，简直恶毒至极！你知不知道，阿洛他有心急受不得刺激，你还……本宫知道了，平时装的不争不抢，其实就在等这个机会啊，想除掉阿洛。这样一来，就没有人抢你太子妃的位置，你也能顺顺利利进得东宫了，是也不是？岂有此理！来人，来人！把这个恶妇给我拖出去，狠狠的打！打到什么时候阿洛不疼了，什么时候停！楚木然，我说了，我不会嫁给你，我看不惯你跟云洛的婚事，你为什么还是不肯放过我？
就会求皇后娘娘放我出宫的。我已经摘了云洛的穴位，明日太子会被诊出怀孕的假象。届时请老夫人请求赐婚，皇后娘娘便再也没有理由不放我走了。不必了，我已经替你想到法子了。哎，你说你要是往后不能再生育，那母后是不是就不会逼着本宫再娶你？楚木然，你什么意思啊？给他翻个面。楚木然，你要做什么？你疯了吗？你会后悔的。后悔？姑的病马上就会自愈，根本不需要你的肚子。你说我后悔什么？燕薇，你总算是醒了。来，慢慢来。木然也真是的，就算是要替云洛出气，也不能不分轻重啊。这万一把你的包公给打坏了，到时候真要你给木然过喜，那可怎么办？你呀，就好好的在这休息，有本宫在啊，木然不敢再欺负你了。3日后太子大婚，等云洛怀上了孩子，本宫一定让你风风光光的回去。是，我知道了。太子殿下的身体如何？好孩子，难为你还惦记着他。太子最近的身体啊，一天比一天看上去康健，有时候还能自己起来走几步。听说他不仅白天亲力亲为的准备婚礼，有的时候晚上还能够带云洛狩猎夜游呢。是吗？看来太子殿下不需要民女，他也能痊愈啊。太医们还是劝他要多加休息，不要操心劳累，慢慢来。为了稳妥起见，你还是先好好的住下，等到太子万全了再出宫啊。楚木然这是回光返照，真活3天了。这一对不见兔子不撒鹰的母子，还得我再添把火才是。皇后娘娘，将军府的秦老夫人求见。本宫原本说要将你赐给木然，但现在看来，太子的身体日渐好转，3日后就便大婚。你们2人确实是没有缘分，如此说来，本宫也算是欠你一桩姻缘。刚好今天老夫人来求我，想让我把你赐给秦将军。虽然本宫也说了，你有好运体质，能够滋养将死之人是传闻，但是老夫人呢，执意想让你试试，不知你意下如何？多谢皇后娘娘，多谢老夫人，民女愿意。好孩子，快起来！本宫啊，会赐你郡主封号和10里红妆，一定让你风风光光的嫁出去。秦将军为国效力，受伤病危，设上正仇怎么弥补将军府？眼下让你这个民女嫁过去，这是再便利不过了。嫁出去？你要嫁给谁？当然是……我说过了，我不会娶她的。就算您保住了她的包公，给予她身份和爵位，我也不会娶她的。你放心，她……母后，你要当祖母了。你说什么？我用银针给云洛的滑脉已经诊出来了。云洛有喜了，方才御医给她诊出了滑脉。宫中这些御医还真是满口胡言，非说姑病重无法传宗接代，还说什么姑活不过1个月。可如今姑不仅能站起来，还能让云洛怀有身孕。阮燕薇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你所谓的好运滋养的体质，无非就是你们村人编造出来的谎言罢了。还有，上一世你之所以怀上姑的孩子，那也是因为姑的身体完全自愈。
这世间任何女子都能怀上姑的孩子。现如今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没话说了吧？那你今日便走吧，从今往后莫要再出现在姑的面前。那可不行，燕薇啊，要嫁给秦将军，3日后与你一同成婚。您说什么？刚才你们说的赐婚，不是赐给我？当然不是了，你不是说你只要云落一人吗？那本宫怎么还会给你赐婚呢？皇后娘娘，说是没有别的事情，民女就先行告退了。好。阮延威，你怎么能嫁给秦泽成呢？你不是一门心思要嫁给本宫吗？太子殿下，这是病好了，但是失忆了吗？我已经说过无数次了，我根本就不想嫁给你，也不会嫁给你。你就这般贪慕虚荣，一定要嫁给显贵吗？你现在用好运体质骗了秦老夫人，但你和秦将军过完喜之后，你非但没能怀上他的孩子，也没能救活秦将军。届时你和你的村里一样，会落得惨死的下场，知不知道？不是所有人都跟你一样。若你执意想嫁给显贵，本宫也可以纳你为妾。你说什么？上一世，阿洛因为你的插足所嫁非人，落得惨死的下场，我因此才会那般厌恶你。可我没想到，这一世你真的远离了我和阿洛。说实话，我很开心你能这么懂事，所以现在我发现，本宫也没有那么讨厌你了。只要你能保证，你进府之后不和阿洛相争，待他生完孩子，本宫也可以与你一死。至于你和秦将军的婚事，本宫现在就派人拒掉。3日后，本宫会派花轿接你进府。楚木然，你岂得意？最后3天了。哎呦，这么大水呀！这厉害！怎么会呀？这不行啊！要点劲儿，那边如何了？回殿下，半个时辰前，咱们的花轿就已经接上阮姑娘了，这会儿想必已经到府门口了。至于将军府那边，探子汇报，静悄悄的，完全没有举行的样子，想必是不敢跟殿下抢人了。好，是我对不住秦将军了。明日我会亲自为他挑选新的过喜新娘。是。姑娘到了。推我过去。恭迎夫人。将军万福。夫人受委屈了，可曾受到惊吓？托老夫人和将军的福，
一切安好。夫人送来的东西放进来了吧？放心，一早上老夫人和将军亲自给我放进去的。走走走！太子殿下，希望你喜欢我送去的惊喜。3日已到，后会无期。夫人，母亲还在等着我们。请太子妃娘娘下轿。怎么还有顶轿子？今日还有位新娘吗？啊，还有顶轿子，怎么有2顶轿子？一定是阮燕薇这个贱人。殿下，是那边的轿子到了。是。殿下，这是好事成双啊！去召房领赏。穆然哥哥，娘娘，这使不得呀！燕薇，你果然来了。殿下，这是穆然哥哥，这是怎么办啊？太子殿下，还来迎接太子妃。殿下，快传太医呀！是，穆然哥哥，你可千万不能有事，你若有事，我该怎么办？对呀，太子妃怎么办呀？这是一对苦命冤事。皇后驾到！皇儿，太医，快看看，太子这是怎么了？太子殿下脉象微薄，怕是今夜都撑不过了。放肆！无论如何都要保住我儿的性命，要不然的话，本宫把你们统统砍了。原本太子殿下若是好生将养身体，或许还能吊半年的命。可是这些日子他现在恐怕打落神仙来了也难救了。难道好运滋养体质是真的？没有了燕薇陪我过溪，我真的会死吗？让燕薇来救我，她只要有我过溪，我就还有救。你不是说那些都是谣言吗？阮燕薇呢？把阮燕薇找过来！燕薇，上一世不该害死你和孩子，还屠尽了你的尊人。皇儿，殿下！阮燕薇在哪儿？找到了没有？燕薇就在轿子里了，快把她请下，与我过溪。她答应过我，要做我的侍妾。他要给你做侍妾？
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跟我计较这些？你怎么做太子妃的？把阮姑娘给我请下来。是。燕薇，待我身体痊愈，我一定会跟父皇请旨，将你抬为嫔妻。我会倾尽此生，弥补少一世的错。快去找阮燕薇，哪怕是绑都要把她绑过来，和太子过喜，快！怎么会这样？不是说太子中兵的传闻，难道都是假的吗？夫人真的不后悔吗？大夫说我可能熬不了多久了，你要考虑清楚。喝过这杯合卺酒后，就再不能回头了。我们已经拜了天地，早就不能回头了。请将军，你信我，我一定能救活你，你的病一定能痊愈的。秦将军，夫君，时间不早了，我们我要将你捧我怀，深海至山外，从此世界大千都皆可留白，满城春月花彩，苍白。夫君。燕薇，你醒了，我特意给你煮的燕窝粥，尝尝。夫君，你的身子……燕薇，多亏了你，你的体质还真是有奇效。我今早醒来之后，发现神清气爽，精神十足，就去找了大夫。大夫说我现在脉象强劲有力，病气全退。燕薇，你放心。不管你是出于什么原因跟我在一起，现在我们已经是夫妻，我一定负责到底。将军，不好了！皇后娘娘派人来寻夫人，说太子殿下病重，让夫人过去一趟。别怕，有我在，我一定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。阮燕薇找来了吗？太子还等着他过喜呢。皇后娘娘想绑走臣的妻子，送上太子床，也要问臣同不同意。秦泽成，秦将军，您竟然大病痊愈了！这可真是个奇迹啊！多亏了燕薇，我才能痊愈。所以你的好运滋养体质是真的。秦将军，如今太子病危，你身为臣子，有责任救太子，快让燕薇和太子过喜。燕薇，燕薇，蓦然，燕薇来了，你有救了。真的，燕薇，你来救我了！燕薇，你是来救顾的？若是我能救太子殿下，我自然是愿意的。只是什么？你要什么本宫都愿意答应你，只要你愿意救我儿子，我可以让你当唯一的太子妃。
就连他肚子里的孩子，本宫都可以抱给你养，只认你做母亲。木然哥哥，若是云洛也能有这样的本事，云洛自然是愿意献身的，哪怕是付出生命。可是云洛不能，云洛愿意跪在佛堂为您祈福。只是我这好运体质只能有一次，我已将将军救活，现在怕已经怀上了他的孩子，现在已经和普通夫人无异了，再也没有好运滋养。你们不忍，就别怪我无义了。那本宫便去你们村子里继续找。这好运滋养体质不是人人都有的，村里的其他女子只是好生养，却不能为人滋养。我这一世就注定必死无疑了吗？不过皇后娘娘也不用过虑，我记得古书上说，提我的血辅以人参，便可以稳住病情，或许可以救下太子殿下。太医，快取血！是。燕薇，你夫君，请你相信我的选择。我相信你。皇后娘娘，这放血的法子只能用一次，若是第二次还要放血用药，就要适得其反了。快给太子服下。是。回禀娘娘，太子脉象虽然还是微弱，但暂时稳定下来了。好孩子，默然那般辜负你，现如今你还是不计前嫌的救他，本宫真的是感激你。本宫愿意赐你府邸一座和黄金10000两。谢皇后娘娘。母后，我想单独跟燕薇聊聊。好。夫君，你先在外面等我，我马上就来。不知道太子殿下有什么话要和我说？对不起，我之前错怪了你，以为那些好运滋养的传言都是你用来攀龙附凤的谎言，所以我之前才这么对你。我上一世也想好生跟你过的，可后来我得知云洛怀了我的孩子，被他的夫君活生生给打死，我才会对你生恨。你又一次救了我，前世今生你救了我2次，燕薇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这一世我们重新开始，重新来过，我会用余生好好弥补你的。太子殿下，我现在已经嫁给了秦将军，你同我说这些话，可就是夺人之妻了。我会尽全力弥补秦将军，因为你体质特殊，此刻可能怀上孩子了。只要你愿意喝下去子汤，我保证我会立刻迎你做我太子妃。我可以让云洛做侧妃。不必了，我现在和秦将军的感情很好。另外，我觉得你的记性真的很差，总是忘了我同你说的，不想嫁给你，也根本不会嫁给你。你说什么？楚木然，我厌恶极了你！厌恶我？我不相信。若你当真厌恶我，为何方才又要救我？你为何不眼睁睁看着我去死？你心里还有我，你还爱着我对吧？你明明还爱着我！叶问，叶问，叶问，
燕薇，这是怎么了？就跟我好像不回来了一样。我的确怕。你是不是跟他们一样，觉得我放下恩怨救太子，是因为我对他有情？没有。死亡固然解气，但那只是一瞬间的事情。痛苦的活着，才是人间炼狱。用我的血服药吊命，确实能延缓病情，但代价是忍受10倍的病痛。楚木然，你就慢慢的受着。快，坚持住！孩子快出来了，再使点劲儿！生了！恭喜老夫人，夫人是对龙凤胎。这就是我的娘亲吗？哇，娘亲真的也太美了！是谁在说话？娘在看我们，可她怎么一副被吓到的样子？不会是我们长得太丑，把她吓到了吧？不要呀！母亲，你说这2个孩子是长得像我多一些，还是像泽成多一些？哎呦，像你也像泽成，这2个孩子呀，完美的继承了你们俩的优点。看婆婆的反应，应该是只有我能听见孩子们的心声了。燕薇，孩子名字想好了没？我原本打算等泽成出征凯旋后，再让他来起名字。燕薇、泽成，这不是我们闲暇时看的话本角色。看来我们为救苍生，献祭了神魂后，投胎来了这里。为救苍生，献祭神魂，我的2孩子上辈子竟有这样的经历。母亲，名字我想好了，哥哥就叫平安，妹妹就叫喜乐。希望他们一辈子都平安喜乐。好，娘，燕薇，泽成，你回来了。昨日我军大胜，我就快马加鞭的赶回来了，可惜还是回来晚了。快！燕薇，这些日子苦了你了，是为父不好，没有陪在你身边。你能平安凯旋归来，我就已经心满意足了。这是我们的孩子。对，我刚给他们起的名字。哥哥叫平安，妹妹就叫喜乐。呀，好帅呀，真是我喜欢的类型。怎么抖了一下，吓我一跳。难道泽成也能听见孩子们的心声？是平安喜乐在说话，这怎么可能？说起来，爹不仅帅，还很厉害呢。年纪轻轻就征战沙场，收复北地。只可惜，爹这样的英雄，最后沦为了战中的牺牲品，被我们斩首，一夜灭门。我家满门忠烈，忠君报国，怎会落得如此下场？不过现在有我们呀，对，我们一定要护住他们，改变命运。这样的重担怎么能落到你们的身上？不管发生什么，爹都会保护你们。哎呀，转手的事还远呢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今晚丫鬟爬床的事才是燃眉之急。丫鬟爬床，这一段我记得很清楚。娘因为刚生产完，将爹赶到书房住，结果有个丫鬟趁爹喝醉了，爬上了爹的床。娘子，儿，虽然那一晚什么都没发生，可娘心里还是留下了疙瘩，终日郁郁寡欢。要是我们能说话告诉爹娘就好了，现在该怎么办呀？
燕薇，你这些日子辛苦了，今晚让为夫留在这里照顾你吧。是啊，燕薇，你刚生完孩子，需要人陪你。泽成出征这么长时间，刚回来，让他呀多陪陪你。不了，泽成一个大男人，留在这里多有不便。泽成，这几日就先委屈你，留在书房小住吧。糟糕，命运的齿轮又开始转动了！爹，不要走啊！哎呦，平安和喜乐哭了，一定是孩子肚子饿了。快，让我带他们找奶娘去喽！爸，好了，找奶娘去喽。燕薇，今晚就让为夫留在你身边照顾你吧。泽成，你刚刚是不是听到平安和喜乐的心声了？难道你也不是？那你为什么要我去书房住啊？燕薇，我对你的心天地可见，结婚那日我就发誓，我这辈子只会娶你一个女人。你的心意我自然是知道的，只是这丫鬟一日不除，防得了这一次，防不了下一次，防不胜防。那你的意思是，将计就计，请君入瓮？没错，既然这丫鬟是趁你醉酒时爬的床，那你不如假醉一番，引她上当。不愧是我秦泽成的娘子，果然聪慧。秦将军，秦夫人，我奉太子之命前来贺喜，这是太子送给夫人的礼物。圆圆满满，这是上一世我那对龙凤胎的乳名，这是上一世我那对龙凤胎的乳名。我嫁给泽成后的这一年，楚木然每日都要承受着10倍病痛的折磨，却还坚持给我写信。太子殿下，放下，我要给燕薇写信，她一定还在怪我。等她原谅我了，她一定就会回到我身边。对，每每收到他的信，我只觉得恶心。我将所有的信件烧毁，从来不看。没想到他现在竟然送来这样的东西膈应我。泽成，你去让人将这金子熔了，捐给育婴堂吧。好。你说什么？因为他把平安锁给熔了？他怎么可以这样做？这上面可刻着我们孩子的名字呀！皇儿，这是怎么了呀？这是怎么了？母后，我要询问，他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原谅我？没事，母后在，母后在。去给我办件事。阮延威，你害我儿至此，凭什么得到幸福？我要让你血债血偿！官爷，知道该怎么做了吗？我在将军府侍奉多年，这种小事一定替您办成。官爷，您就放心吧。爹，展堂，你不是心悦将军多年了吗？今晚正是好时机。
儿。将军，你要的酒。将军，夫人今晚不能陪你，就让春桃来陪你。春桃，怎么是你？将军，你怎么？来人，把这不知廉耻的丫鬟拖出去，乱棍打死！不要，将军，求您放过奴婢吧！奴婢心悦将军已久，今晚是朱由蒙了心，才生了这龌龊的心思，奴婢再也不敢了。求您看在我爹王富贵在府上伺候30多年的份上，放过奴婢吧。王福贵，燕薇，你怎么来了？平安喜乐，哭个不停，闹着要来见你。怕你真被丫鬟爬床了。我想起来了，王福贵不能留啊，他们一家子都不能留。王福贵因为女儿被处死，一直怀恨在心，就让负责府内洒扫的儿子找人模仿爹的字迹，刻在巫蛊娃娃上，陷害亲家，让爹爹和圣上生了嫌隙。当今圣上最忌讳巫蛊之术，难怪亲家会被灭门了。你去把王富贵叫来，你去给我办点事情。春桃，你怎么能干出这等阿杂之事呢？你疯了吗？将军，求您看在我在府上30多年的份上，饶过春桃这一回吧。我把她带回家，以后一定严加管教，绝对不让她再出来丢人现眼了。王富贵，你在我秦府当差有30年，你家里有几口人？都在何处当差啊？爹爹问这些做什么呀？笨，当然是要查王富贵一家喽。爹真是有远见，就这样连根拔起，不能留一丝隐患。我负责前院管事，我婆娘负责后院管事。我弟在厨房打杂，我弟媳、我二舅、我三舅、我大姨、二姨，还有我儿子在府内负责洒扫。这么算，你王家一共14口人，全在我秦府当差。真如喜乐所说的，王富贵有个儿子负责洒扫。是啊，将军对我们王家恩重如山，我们做下人的一定要尽心尽力伺候好主子们。伺候？我看你是把秦府当成你王家的了。不敢，将军这话从何说起啊？我们可不敢啊！将军，查到了。不可能！看你敢得很吗？你看看你这些年所作所为，欺上瞒下，中饱私囊，任人唯亲，现在还叫你无凤。你不要以为你做的这些事情天衣无缝，我告诉你，只要我想查，全部能查出来。将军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也是一时利益熏心，我再也不敢了，将军。夫人，我求你了，你向将军替我求求情啊！夫人，做错了事情，就应要受到应有的惩罚。来人，把王春桃、王富贵拖出去，各打50大板，然后全部逐出将军府，1分钱、1张纸都别想带走。将军，我不敢了，将军饶了我们吧！将军，我再也不敢了，饶了我们吧，将军！爹爹威武，杀伐果断，雷厉风行，太帅了。虽然王富贵一家除了，但王富贵背后有皇后才是最难对付的。王富贵背后的人竟然是皇后。对哦，皇后才是最棘手的。哎呀，好想快点长大，这样才能保护爹娘。娘，我要多吃奶，快快长大。喜乐怎么哭了？是不是饿了？娘这就带你去找奶娘。
将军，圣上有旨，请你明日去面圣。呜呼，面圣的剧情这么快就来了，明日圣上就要奖赏爹爹，封爹爹为郑国侯。你光记得赏赐，是不是忘了明天皇后就要设计让明珠公主爱上爹爹了？我当然知道了，皇后故意约明珠公主赏花，让爹爹去面圣路过，放出毒蛇攻击公主。公主小心！公主求圣上赐婚，爹爹自然不会答应娶公主。圣上浓言大怒，当即撤掉了郑国侯的封号。这件事也为秦家灭门埋下了伏笔。愁啊，快愁死我了！哎呀，不哭不哭，是不是饿了？快把乳娘喊过来。这两个小家伙太闹腾了，还好有乳娘照顾他们。燕薇，明天明珠公主的事情，你打算如何应对？要不然，我到时候视而不见，不出手救她。不，得救。明珠公主是荣贵妃最宠爱的女儿，也是圣上最宠爱的公主，尊贵无比。皇后将这么大一个人情放在我们面前，我们岂能服了她的意？可我绝对不能娶她。所以，不是你去救，而是我去救。你去救？你怎么去救？等明日你带我去面圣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母后怎么突然有兴致约明珠出来赏花？你也知道，本宫近来为了太子病重的事情操心劳累，刚好近日这花开得烂漫，本宫就想找一个人陪我透透气，赏赏花。这花开得确实不错。这秦泽城面圣，阮燕薇竟然也陪着，这恩爱做派也不知道是要给谁看。阮燕薇，将军府的小丫鬟爬不上秦泽城的床，但我不信明珠公主也破坏不了你们的感情。我的皇儿不好过，你们也别想好过。咦，这是什么？是蛇！快跑！是毒蛇！公主没事吧？蛇，有蛇！公主别怕，已经没事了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的家乡常有毒蛇出没，最近又是毒蛇盛行的季节，所以我就随身携带了驱散毒蛇的药粉。刚刚谢谢你救了我，不过你是……娘子，你没事吧？秦将军，你就是秦将军的夫人，那位让秦将军带兵出狱的奇女子阮燕薇。正是燕薇。我总算见到你了，秦夫人，你知道吗？民间有很多以你为主角的画本，讲的你跟秦将军的爱情故事。我特别喜欢你们两个，一直想见你一面。不过，今日一见，果然是个大美人，一看就很有福气。秦将军能娶到你，真是他的福气。母后，您说是吗？原来皇后娘娘也在，燕薇见过皇后娘娘。不是约我来赏花吗？怎么就走了？还气呼呼的。我能娶到燕薇是我的荣幸，可有些人却没有那样的福气。哎呀，原来是我说错话了。王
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大将军秦泽成收复北地有功，特封为镇国公，赏漠南封地，赐黄金万两，钦此。谢主隆恩。恭喜镇国侯。有劳公公，您慢走。太好了，爹爹封侯了。只可惜这个爵位留不住，爹爹很快就会因为桃花债被撤爵位。平安喜乐，你们知道娘亲今天进宫遇见了谁吗？娘亲遇见了明珠公主，而且还救了她。什么？娘亲救了明珠公主？不是爹爹救的吗？是你们娘亲救的明珠公主。明珠公主还说，等你们两个小家伙满月了，来参加你们的满月宴，给你们准备一份大礼。所以，因为娘亲救了公主，公主没有爱上爹爹，爹爹的爵位绑住了。娘亲威武！气死本宫了！明明应该是秦泽成去救的明珠，怎么会被阮燕薇劫了活？现在明珠跟他这么要好，居然还要去他孩子的满月宴。不过是区区一个阮燕薇，母后何必如此动怒？谁准你进来的？是莲儿想见母后了。抱过来吧。母后，听闻当年秦将军病危时，老夫人曾想将姨娘生的庶子过继到名下，继承将军府。可现在秦将军活过来了，想必那姨娘母子心中并不好过。或许我们可以加以利用。太太，抓紧时间，宾客马上就来了，你这边擦干净一点，速度太慢了。哎，丫鬟，快给那边的客人添茶水，快点快点，别磨磨蹭蹭的，快快快！哎，这又是谁放在这里的？万一绊到了哪位贵客，有损将军府颜面啊！不行！哎呦！桂芳，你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也老大不小了，就别这么操劳了。秦生呢？秦生，母亲，您找我有什么事？快快快！你姨娘闪到腰了，扶她到一边去休息。老夫人不碍事的，今日是小少爷和小小姐的满月宴，咱们将军府啊，好久没办这么大的喜宴了，我啊得盯紧些，注意点儿。因为桂姨娘虽是老爷的妾，却也是我的陪嫁丫鬟，以后你们待她也要像待我一般孝顺，知道了吗？是母亲，燕薇晓得的。这位贵芳姨祖母确实挺好的，直到秦家灭门还都一直照顾祖母。可他的儿子就不是什么好人了，从小嫉妒爹爹，他不仅心坏还笨，最后害了全家。娘亲可要提防着他呀！家里的祸害竟然还没清除干净，看来得派人盯着他了。桂芳呀，你也知道，泽成现在是镇国侯了，背上了漠南的封地。等满月宴结束，我们收拾好行囊，搬去漠南。以后京城的将军府就交给你和秦生这孩子了。老夫人，我会跟生儿打理好将军府的。我这辈子都没跟你分开过，想到马上要分别了，都有些舍不得了。娘，燕薇，明珠公主来了，还带了荣贵妃和英王妃。桂姨娘，我们先去招待客人了。快！生儿，老夫人的话你已经听到了吧？她要把将军府交给咱们打理，你想要的已经得到了，收手吧。啊！哼！要不是秦泽成活了下来，我早就过继给了老夫人，成为了嫡子，这将军府也早就是我的了。凭什么现在他被封为镇国侯，我却只能帮他打理将军府？我也要当大官，出人头地。生儿，生儿！
明珠不得无礼。娘，燕薇，这位是荣贵妃、英王妃，还有明珠公主。老身见过荣贵妃、英王妃、明珠公主。免礼。我听明珠说，将军府喜得龙凤胎，所以带英王妃来沾沾喜气。这就是平安和喜乐吧？我说了，等你们满月宴的时候，给你们一份大礼。你看，我把母妃和皇嫂都带来了，这礼大不大呀？这算什么大礼？真抠搜！我还以为会送黄金万两呢。怎么，你们这表情是不喜欢我的礼物吗？这两个孩子，逗你们的啦。这才是送你们的大礼，东海出产的夜明珠，送你们当小夜灯好不好？这种品相的夜明珠可是千金难求的，喜不喜欢呀？哇，好闪，好喜欢！虽然我还是更喜欢大黄金，但这也不错。没想到我们生了两个小财迷呢。回头我要给孩子们置办多一些黄金。母妃、皇嫂，这两个孩子笑得多开心，好可爱呀！确实有趣，真羡慕秦老夫人。要是我也能得这样一双可爱的孙儿就好了。要是英王妃有孩子，那该多好！这样皇位就是英王的了。以英王的英明宽容，秦家肯定就不会灭门了。只可惜英王妃一生无子，英王又不肯纳妾。皇帝担心英王后继无人，将皇位传给了受皇后摆布的傀儡皇子。贵妃娘娘，燕薇的家乡被外头称作好运村，燕薇有不少好运的方子，或许能帮到英王妃。当真？哎，我这儿正好有一张方子，英王妃不妨按照这张方子去做，1个月后或许有喜讯。谢谢你，燕薇，我一定会按照方子去做的。母妃、皇嫂，我就说吧，来了一定会沾到喜气的。燕薇姐，你真厉害！娘亲棒棒，我的娘亲真是太厉害了！我的乖乖，这样没准真的能避开秦家灭门的结局了。皇后娘娘，太子妃到！参见皇后娘娘、太子妃。都起来吧。这云洛真不简单，原本我只是用银针给她做了个假滑脉，没想到她竟然真的怀了孩子。就是不知道这孩子是谁的，但肯定不会是楚木然的，毕竟楚木然是真的重病不愈啊。传闻隐世多年的张天师有一串九霄环佩链，以昆仑山万年冰髓雕琢9枚玉环，环内暗藏北斗7星金沙，佩戴者可避百邪，珍贵无比。皇孙身上这一串倒有几分相似。婉儿身上这串确实就是九霄环佩链，那我们今天可算是有眼福了呀！婉儿出生那日，张天师来到了太子府，说皇孙身负大气运，能护国家安稳太平，就将这串九霄环佩链送给婉儿玩耍了。不愧是皇孙殿下呀！什么身负大气运，护国家安稳太平，这明明是反贼的儿子，这张天师真是瞎了眼了。今天是我们的满月宴，这太子妃是特意来抢风头的吧？休想得逞！九霄环佩链怎么突然断了？这可不是什么好兆头啊！姐姐，传闻九霄环佩链无坚不摧，现在却无故断裂，您和太子妃不会是触怒了什么吧？不如先回去避避风头。不劳妹妹费心，皇孙有龙气护体，福泽深厚，本宫没什么好怕的。燕薇，快将你那对龙凤胎抱给本宫看看。是。确实可爱。要是当初你嫁给了木然，想必你们的孩子也该满月了。呸呸呸！娘亲要是嫁给那个太子，孩子都活不过满月。老妖婆总干坏事，害爹爹和娘亲，我不要你抱。哎呀，哎，
孩子怎么尿了？阮燕威、秦泽成，你们教子无方，该当何罪？皇后娘娘，孩子还小，不懂事，请您恕罪。你们这么紧张做什么？才刚满月的小孩尿了不是很正常吗？圣上可是常跟我说，皇后娘娘最疼惜小孩子了，让我多学学。想必这点小事，皇后娘娘才不会介意呢。姐姐，您说是吧？本宫没什么，是太子妃太小题大做了。云洛，陪本宫去换一身衣裳。快带皇后娘娘和太子妃到东院换衣裳。是。在满月宴找机会下到阮燕威的吃食里，等事成后，皇后娘娘会赐你一个大官儿。这药会毒死人吗？虽然我想当大官，可是我不想害死人啊。放心，不会死人，死了岂不是太便宜阮燕威了？这是西域幻药，能让淑女变丰富，甚至会在人前脱衣服。我只是想让阮燕威在满月宴上出丑，毁掉他的名声，这样秦老夫人定会让秦将军休了他。我一定拜托。那我就等着看好戏了。小红，我娘有事找你，我帮你上菜吧。那就有劳少爷了。嫂子，为了能当大官，不输给秦泽成，只能对不住你了。夫人，多吃点。夫君也是，来。燕威姐跟将军真是恩爱啊，简直是羡煞旁人啊！本公主也好想有人给我夹菜。不用想，母妃给你夹，皇嫂也给你夹。谢谢母妃和皇嫂，我真是太幸福了。喜乐也要吃，娘亲爹爹，喜乐要吃肉肉。平安也要吃肉，好馋肉啊！让我舔舔盘子也可以啊。将军夫人，放心，交给我处理。秦少，怎么是你上菜？小红突然有事，我就帮帮她。嫂子，您坐月子辛苦了，多喝点汤。弟弟有心了。夫人，这汤不能喝，这汤不能喝，夫人。不能喝？为什么不能喝？不会是这汤里面有什么问题吧？什么？这汤有问题？对呀，我刚喝完了，不会出什么事吧？你们将军府总办事的。鬼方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啊？各位贵客，稍安勿躁，大家今天吃的菜肴有专人把关，绝对不会有什么问题。大家可以放心吃喝。秦将军的汤没问题，不代表其他人的汤也没问题。这位姨娘突然跑出来，不让将军夫人喝汤，实在是太蹊跷了。除非解释清楚，不然大家可不敢再吃这顿饭了。就是，必须解释清楚。是啊，为什么不让将军夫人喝汤啊？要是解释不清楚，就请太医来看看吧，检查一下这些汤是不是有什么问题。要是检查出将军府满月宴的汤里有西域幻药，这将军府就完了，我儿也能大仇得报。
回禀皇后娘娘，这里的所有菜肴和汤都没有问题。要不再检查一下将军夫人的汤？方才那位姨娘一直阻止将军夫人喝汤，实在是太蹊跷了。太子妃，这汤确实没有任何问题。这怎么回事？什么东西打中我了？幸好没什么事。允诺利用秦升的愚蠢，险些害了整个秦家。幸好有孩子们提醒我，平安和喜乐真是我的福星。既然燕威的汤没问题，那这位姨娘为何阻止他喝？你知不知道，你这样胡乱造成宴会恐慌，该当何罪？家丑不外传，可不能让将军府传出给自家人下药的丑闻。定是因为我近日有些风寒感冒，这汤内有不少滋补中药，我若是喝了，可能会导致闭门留寇，阻碍风寒外散，延缓病情恢复。太医，我说的对吗？这汤内有人参、当归等药材，确实不适合风寒人士服用。原来是这样，这位姨娘还挺贴心的呢。对，就是这样。原来如此，真是虚惊一场了。我就说嘛，这将军府的宴会能出什么事儿吗？诸位，今日是我秦府招待不周，我敬大家一杯。我也敬将军一杯。可恶，居然让阮燕威忽悠过去。咦，太子妃，您鞋子上怎么会有这么多泥土呢？我记得皇后娘娘更衣的东院并没有什么泥土呀，莫非您跑到西院的后花园去了？太子妃去那里是有什么事情吗？弟弟，你的鞋子怎么跟太子妃一样也都是泥啊？莫非你也去了西院的后花园？沈燕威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太子妃，我只是好奇你们的鞋子怎么都是泥呀，没什么意思呀。我不小心迷路跑到了后花园，这有什么问题吗？迷路？看来是我们招待不周了。太子妃，是我们怠慢了，请您恕罪。这点小事不必如何。云洛，其实想让一个淑女变成疯妇，又何必下药这么麻烦？只要一针便可。既然如此，大家就一起用膳吧。真是成事不足败事有。母后，我也没有想到那个秦升竟然如此没用，连下药都下不明白。那是你识人不清，用人无能。我让你去毁掉将军府的名声，可你差点毁掉太子府的名声。给我滚出去，好好反省！滚！是。皇上，我恐怕真的命属僵尸了，还是不愿意原谅我吗？雨洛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周郎，罗儿好难受，你快帮帮人家。周郎，你方才问我什么？你看清楚，我究竟是谁？你不是周郎吗？你是韩青，罗儿心尖尖上的韩青。最后再问你一次，我到底是谁？你不是韩青，是小楠楠。
小楠楠，罗儿好难受，你快帮帮人家！我是楚木然，我乃东宫太子。太子就是个不中用的废物，嫁给他，我等同于守活寡。不要太子，换一个，我要去找小楠楠，哦不对，陈世伟。奸夫！来人！殿下，把这奸夫给我带下去，停下盘问，给我问出他嘴里那几个男人到底是谁，统统带来见本宫。是。周郎、申香、小楠楠、陈世伟，罗儿好难受，快来帮帮我！奸夫，你是奸夫！都是太子妃逼我们的。太子妃说太子病重不能人道，逼我们务必伺候好他，那都是太子妃逼我们的呀。我们如果不伺候好太子妃，太子妃就要将我们满门抄斩。我们不敢得罪太子妃，只能如此啊！饶命啊！饶命啊！来人，把他们4个给我统统拉出去砍了！不要啊！饶命啊！饶命啊！我看这4位也是罪不至死啊！说本宫不能人道是吧？好啊，那本宫就把你们4个送去刀房，统一交给林公公管教。不要！不要！殿下！不要！不要！木然，那这个贱人，你打算怎么处置？若不是他抢了太子妃的位置，燕薇也不会如此恨我。把他先关起来吧，待儿臣走后，让他与我殉责。燕薇，我给你报仇了，我要让允诺这个贱人尝尝你上辈子的痛。我本想着把将军府交给秦升和桂芳打理，没想到秦升这孩子竟这么容易受人唆使，唉，真是难堪大任。母亲，喝杯茶消消气。燕薇，这次幸好有你，不然将军府已经颜面扫地了。泽成，你们打算何时动身去漠南？我们，娘，您不去了吗？现在看来，我还是得留在将军府坐镇，守着你爹这份家业。我就不随你们去漠南了。娘，好了，我意已决，你莫要再劝了。爹爹看上去好难过呀！爹爹肯定是舍不得奶奶，如果要我跟娘亲爹爹分开，我也会好难过。夫君，是我。难得闲暇，不如我们来玩一个小游戏，如何？好，都听娘子的。那你把眼睛闭上，张开嘴巴，猜猜看，这是什么？是桂花糕，母亲做的桂花糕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英明神武的秦大将军猜错了。母亲做的桂花糕与别人做的不一样，怎么可能猜错？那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是我让母亲教我做的？你看，做的还不错吧？这些都是你做的？嗯。你为什么去做这个？当然是为了你啊！母亲说了，你最喜欢吃她做的桂花糕，所以我就特地学了。等我们以后到了漠南，你想吃我就做给你吃，还有几道你爱吃的小菜，我也在学了。燕薇，你真好，能娶到你，是我3生有幸。哎呀，羞死了，又亲上了！还
孩子们都看着呢。我让乳娘带他们出去。怎么突然不亲了？当我们不存在就好啦。我们不要出去，我们可是你们的亲生儿女，有什么不能看的？不哭不哭，爹抱抱。好了，平安喜乐，不哭了。娘亲，明天带你们去买金银首饰，好不好？金银首饰，买。母亲，我们准备出发去漠南了，您多保重。好，你们在外照顾好自己，照顾好孩子。等娘闲下来了呀，去看你们啊。燕薇姐，秦将军，请留步。明珠公主，英王妃，燕薇姐，我皇嫂有喜讯要告诉你。难道是有喜了？太医昨日刚诊出了滑脉，恭喜英王妃了。燕薇，这次多亏了你的方子，这个孩子我和夫君渴望很久了，母妃也很感激你。这是母妃让我给你的谢礼。她说啊，她在漠南那边有一些势力，你们头一次去应该能用得上。那就多谢荣贵妃娘娘，多谢英王妃。皇嫂，你是不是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没有跟燕薇姐和秦将军说呀？燕薇，秦将军，明珠啊，闹着想出门增长见识，母妃被闹得没辙，所以想拜托二位去漠南时带上明珠，照顾一下她。明珠公主想跟我们一起去漠南？完了，不会是明珠公主对爹爹余情未了，想跟爹爹再续前缘吧？爹爹，快远离明珠公主！这可怎么办？荣贵妃的请求没办法推辞啊。也只能答应了。燕薇姐，你放心，我不会捣乱的。而且我最近还跟玉泉侍卫学了2招，嘿，没准我还能保护你呢。那就有劳公主了。你就不要叫我公主了，叫我明珠就好了。时辰不早了，我们是不是该出发了？哎，走，燕薇姐。秦将军，你也上来吧。我就不上马车了，人太多，马车拥挤，你们坐马车吧，我骑马就好。虽然没觉得明珠公主对我有意思，但还是离她远点为好。爹爹真棒，是个手难得的好爹爹。外面又热又晒，要不你进来吧，挤挤能坐下的。明珠公主怎么还在坚持？她这么关心爹爹，不对劲儿啊！我是武将，风吹日晒的习惯了，我骑马就行，马车就留给夫人和公主、孩子们了。这样啊，那好吧，真是太好了。我原本还担心今天你在马车里不方便我和燕薇姐亲近，现在就可以亲近燕薇姐了。明珠，你这样不觉得热吗？不会啊，马车里很凉快。燕薇姐，你们这么快就动身回漠南，我还以为刚认识你就要见不到你了，我还不想和你分开。这明珠公主好奇怪啊！话本里爹爹英雄救美，他爱上了爹爹，现在娘亲美人救美，他该不会爱上娘亲了吧？什么？明珠，你为什么不想跟我分开啊？因为我喜欢你啊。这明珠公主不会真的要跟我抢娘子吧？你为什么不想跟我分开？因为我喜欢你啊。不是你想象的那个意思，燕薇姐。我对你不是男女之间的喜欢，我对你是崇拜。
欣赏。崇拜、欣赏我？你聪慧又勇敢，而且很坚定。我知道，当初皇后和太子给你开出过很多诱人的条件，让你当太子妃，但是你都没有答应。当初太子不愿意娶你，对你爱答不理，你就转身不回头，让他高攀不起。后来，皇后和太子妃三番两次的刁难你，你都一一应对自如，你简直是太厉害了。你过奖了。他居然抱这么紧，那可是我娘子，我都抱不到。爹爹怎么总往这边看？爹爹肯定是想进马车里了，不如我们帮爹爹一把吧。他们怎么突然哭了？不愧是爹的好孩子。燕薇，孩子怎么哭了？是不是要爹爹抱？叫不叫我进去啊？秦将军，你先别进来，正好让我学习一下怎么照顾孩子，这样等我皇嫂的孩子出生了，我就可以帮忙带了。不哭不哭，乖乖们不要哭啦。上次我给你们送的小夜珠很喜欢，这次我再给你们送2只小金珠，好不好呀？哇，好漂亮的小金珠，是金子呀！喜乐最喜欢金子了。叶薇姐，他们真的不哭了，看来我还是很有哄孩子的天赋嘛。平安喜乐，你们不是要帮爹爹的吗？怎么2只金珠就把你们2个小财迷收买了？太子妃，吃点东西吧。您给齐王的求救信有回音了。云洛，看在你为我生了一个孩子，还让他成了皇孙的份上，我救你这回。今晚会有人去救你，送你到漠南。终于到漠南了，这里好热闹啊，繁华一点不输京城呢。叶薇姐，你的家乡也是在漠南吧？要不要顺便回家看一趟？我是有这个打算。我就知道你想回去，我同你一起。前些日子你也给家里积了不少钱，正好回去看看他们过得怎么样。将军，前面发现了一些东西。叶薇，我还有些事情需要处理，一时半会脱不开身，不如你当我姐，我陪你一起，如何？没关系啊，秦将军，我可以陪叶薇姐回家乡。我是他夫君，你怎么能替我？那我也是她妹妹啊。夫君跟妹妹怎么能一样？泽成，你初来乍到，肯定有很多事情要处理，不如你先去处理事情，我先回乡，等你处理完再来接我。到时候我定跟爹好好介绍你这个女婿。好吧。也不知道家乡的情况如何，这2个孩子那就要劳烦夫君照顾了。听说一下，娘亲就要丢下我们了，娘亲这是要去哪里？平安醒了，你娘要回娘家，等爹忙完了再带你们一起去接她。平安要跟娘亲一起，平安要跟着娘亲，保护娘亲。平安看来是不愿意跟叶薇姐分开了，这可怎么办才好啊？叶薇姐，要不我们把平安带上吧，我们2个照顾平安一个，应该没有问题的。平安乖，娘把你带上，别哭了啊。好耶！平安能跟着娘亲回乡了。喜乐这个懒虫，光知道睡，要错过很多喽。东风、西风，你们随夫人回乡，保护好夫人和明珠公主。是。这里就是叶薇姐的家乡吗？同样是漠南，可是这里真的好偏僻哦。我走之前不是给了玉璧不少银子吗？可这怎么跟我离开之前没有什么变化呀？
哎呀！别打！你这臭老头，竟敢欠我们赌档钱不还，想死是吧？那我就成全你！大哥，爹！燕威，你还活着呀？太好了，燕威！爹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当然是活着的呀。这些人是谁？你欠他们钱了？你是这老头女儿？那正好，你爹欠我们赌档300两，加上利息500两，你若替他还清，我们便一笔勾销；否则你爹必须留下袖手抵债。赌？爹，你怎么会去赌呢？你不是说你从来不赌的吗？我真的是逼不得已呀！你得罪皇后和太子的消息传回好云村后，我就被你奶和你叔赶出了家门。我担心你在京城的处境，想去找你，可又不够路费。我听说你想去京城找你女儿，但缺点路费，要不要来2局？要是赢了钱，就凑够路费了。10赌9输，我不赌。你这是新手，那赌运不会差的。这样，要不你帮我来2局，你输了算我的，赢的我们5-5分。我刚开始就是帮那个张三玩了2把，结果赌运还真好，一直赢。我尝到甜头之后，我后来就自己开始玩了，结果就快赢到路费之后，突然就开始输了呀。10赌9战，外公肯定是被人做局了。爹，你也知道，10赌9输。今日这500两，我先帮你还了，但你要答应我，以后一定不能再赌了。借我10个胆子，我也不敢再赌了。500两。行，该还清了，我们走。等等，我的白玉簪呢？你不是说过，我把赌债还给你之后，你就还我白玉簪吗？我们赌档的规矩是当天还清赌债，抵押物原封不动归还。可你这拖欠多久了？大哥，你就把白玉簪还给我吧，我求求你了，那是我娘子留给我的遗物啊！滚开！出个价吧，要多少两银子才能将白玉簪还给我们？这人看上去挺有钱的，要是忽悠他把钱都输光，我就赚大了。抵押的东西是不会卖的，不过你可以凭实力在赌桌上赢回来。不行，燕威，你看我就知道了呀，不可能赢的。可是那是娘唯一的遗物。这群人太可恶了，害我外公还想害娘亲，必须给他们一点教训。娘亲跟他们赌，当年我可是千门圣手，指尖藏风雷，袖底引乾坤，赌桌上从无败绩。只可惜现在我只是个娃娃，连话都说不了，不然倒是可以教娘亲怎么对付这些人。既然平安这么说了，那肯定有法子对付这些人。我相信我的孩子。好，我赌。好，我赌。燕薇姐，燕薇。不过今天舟车劳顿，我累了，明日再找你赌。好，那明日我们在财源赌档恭候你的到来。走。不愧是燕薇姐，你居然还会赌啊！燕薇，你什么时候学会赌牌了？我不会啊。啊！但是我今日可以学。完了，全完了。财源赌档什么都赌，但其中最受欢迎的还是牌九。每次会给你发4张，2两组合成2对，取个位数，独立比大小，点数大者就胜了。但是也有特殊情况，特殊的牌会比点数要大，像这种双天牌，还有这种双地牌。而牌九里面最大的牌就是至尊宝。娘亲，牌九可简单了，就是比大小嘛。你只要学会记牌和控制掷骰子的力度，就能战无不胜。
娘亲赌艺术、晒针灸，这些都很容易上手的。毕竟记牌比记中药简单多了，掷骰子也比针灸好控制。你只要将这些牌当作是药柜里的药材，然后取出你需要的2味药材。至尊宝，这也太神了，女儿！我赌了这么久，我都没碰到过这副牌呀！我看来明天的赌局有希望了。再给我来点筹码！哎呦，阮老兄，怎么把女儿也带来了？两位，好的，好久不见呐！再来一把！你就是这里的东家吧？我过来是来赢回我爹压在这里的白玉簪的。好啊，你想玩什么？就玩牌九吧。可以，一注1两，下注10两起，上不封顶，只剩2个人才能开牌，如何？上不封顶？你们这是抢钱啊！付出越多，回报越多嘛。只要你能在我们这儿赢够1000两，我自然将白玉簪原物奉还。为了娘的遗物，只能放手一搏了。发牌吧！发牌吧！好，请。小海，好厉害啊！花里胡哨，不过这乡野赌档能有这水平，也还算不错。10两。燕威啊，你都没看牌就敢下注啊？反正我也没有玩过，就当做碰碰新手气运。刚才三叔不是说新手的赌运是最好的吗？行，燕威第一回玩，输奉陪到底。我就不跟了，不跟了。也不知道这阮延威是什么来历，看上去胸有成竹，不知道是不是虚张声势。先观察几局看看。开牌吧。恭喜燕威啊，赢了！新手果然是赌运好啊。好，这就赢了。赢了，这些银子都归你了。这一共是24两，离赢回我娘白玉簪的1000两，还剩976两。他还真想赢回白玉簪，妇道人家还真是天真。别着急，慢慢来。你现在都赢了24两，你今天是福星临门，财源滚滚呐，1000两很快的。那就要赶紧了，我怕到天黑了，我还赢不回白玉簪呢。好，继续。瞧瞧你的主子，上赶着这点死气，那就等着把家底输光吧。是听香定牌手，通过洗牌将牌序排好，再配合空头点数，
就能确保将想要的牌发到特定位置。10两，跟10两。我这牌不好，不跟了。我给他的可是双天和双人，都是好牌啊，他怎么不跟了？难道我发错牌了？因为拿的可是双天和双人，怎么就说牌不好呢？那这些银子，不好意思。10两，跟10两，不跟。跟了，100两，不跟。因为你怎么回事啊？你可是新手啊，那赌运不会差的，这怎么把气呢？你不是要赢回白玉簪吗？照这么个玩法，你不但赢不回白玉簪，你还要赔很多钱。唉，我看你这牌发的也太差了，不如换个人洗牌吧。就这位大哥吧。好，来。50两，我感觉我的新手牌运好像要回来了，那可要把刚刚输的全都赢回来。因为啊，你都没有看盘就知道赌运回来了。都说闺阁先知，这女子是最懂得这天地气运变化的，你是不懂的了。好，那我就陪你玩一把，我也跟着。50两。既然大家兴致这么高，我也一样。50两太大了，看他输了怎么办？哥，今天可刺激了。100两。跟100两。哎呀，100两。这局赌得这么大，待会儿赢的人可就赚大了。所以燕威，你还要继续下注？女儿啊，这把有点太大了。我之前就这么稀里糊涂的，我那好几百两都输出去了，要不这把不可。爹，你难道不想拿回娘的白玉簪吗？放心，我这局绝不会输。看来他这赌上头了呀！没想到女人的赌瘾也这么大，小心把家底儿赔光了呀！150两。还有就是给他发好牌的，现在又一直下注，这女人该不会是有问题吧？150两。刚才给他发好牌，他不跟，现在又一直下注，这女人该不会是有问题吧？你来探探他的底线。我不跟了。嘿嘿，看来这赌桌上就只剩下我和燕威俩。来吧，燕威，开牌。哎呀，这我可是砸7和砸8呀，比这2副牌都好。早知道我跟到底了呀。燕威，这么烂的牌，你怎么下这么重的注啊？要重蹈我的覆辙呀你！爹，你别急嘛，这赌桌上赌的不是金钱，而是胆量。财神保佑，燕威姐一定要赢啊！我输了。我赢了？我这都赢了？爹，你看我说的没错吧？我就说这局我绝对会赢，因为我有财神保佑啊！还真是财神显灵了。男子有勇有谋，厉害！看来真的是闺阁先知啊！燕威，你的赌运真的回来了。那就多谢各位了。现在离我赢回簪子只剩下300两了。
那不如我们玩一局大的，如何？行啊，你想怎么玩？我下底注500两。他上头了，可以宰了。最高级的猎人，往往以猎物的姿态出现。你们当我是猎物，其实你们才是我的猎物。慢着，我想先切一下牌，可以吗？当然，请。这里会有出老千吗？是一花幻影，这速度一点都不输给我这个千门兽手啊！一般老千根本看不出来。这招式，娘亲是什么时候学会的？娘亲的小福星，是你昨晚教娘亲的呀。娘亲，赌档的人肯定会出千，我要是能说话，就教你怎样以千反赌的。我会好多千门绝学，比如移花换影，能把原牌更换转移。移花换影。可以了，掷头吧。看不出来呀，他爹是个傻子，他肯定好不到哪里去。而且他一个副老人家，哪可能会什么千术？兵器有天。东家给我发了这么好的牌，他的牌肯定只会更好。这一次让他赚翻了。500两。看来张三叔这一局很大呀，那我就跟500两。我不跟。什么？你不跟了？不对呀，我给自己发的是至尊和天河，他刚刚绝对出千了。哎呀，加上先前说的，我已经攒进去上千两，怎么就遇着老千了？张三叔，我还要跟500两，你跟吗？不跟了。那这是我又赢了。这一桌的银票又是我的了。先前说好的1000两，岂不是都凑齐了？牌再拿出来。等会儿，叶问，你能不能先开牌，让我看看你到底什么牌？当然可以。我什么时候是下烂牌了？这运气真好。哦呦，这哎呀，不是说他是老千吗？他的牌这么烂，怎么会是老千呢？我给你找人做局，坑我钱是吧？哎呀，给你骗来了这么多蠢货，给你做了这么多次配合，帮你赚了这么多钱，现在还想逃跑啊？我是你还我钱！少夫人者死！你们看，这东西都是他身上掉出来的。张三，你竟敢出老千！难怪我只要碰到张三，就逢必输。残忍赌账的规矩，老千要剁手，赶紧把他给放了！把他手给他剁了！小刘家，剁手！不去，我没有啊！这出老千的可不止张三一人。还有谁呀？快出去！你们看，这赌馆的东家也是个出老千，出老千者，人人都要诛之。大家快收拾他们！不要！我的白玉簪呢？
太好了，燕威，这一次真的多亏了你。是多亏了平安才对。爹，这白玉簪的事情是解决了，但还有一件事情未解决。转玉璧，你给我出来！什么人？耽误阮家大呼小叫的！哥，燕威，你们来干什么？阮燕威，你个不孝子孙，你得罪了皇后和太子，竟然还有脸面回来！你是不是想害死我阮府啊？来人，把他们给我赶出去！要让他们惊扰了京城来的贵客。我可是堂堂镇国侯夫人，我看谁敢动我！镇国侯夫人，哼，你吓唬谁呢？我们好运村谁不知道，你得罪了皇后跟太子，被太子退婚了吧？啊，那都是玉璧散布的谣言。女儿虽然没嫁给太子，但她被皇后赐婚了，嫁给了将军府的秦将军。后来秦将军册封镇国公，我女儿当然是镇国公夫人了呀。玉璧散播谣言，我看是你胡说八道才对。你有什么证据证明她是镇国侯夫人呢？这孩子就是燕威和镇国侯的孩子，都不知道跟哪个野男人生的野种，敢说是镇国侯的儿子。大哥，我看你是想攀附权贵，你想疯了吧你？我是皇上最宠爱的明珠公主，我可以作证。你，明珠公主？我看你跟她的丫鬟差不多。我，丫鬟？哎呀，之前就传闻说呀，你被太子退婚之后，为了攀附权贵，便去到了秦国，还混得风生水起的。我一开始啊还不大相信，我就想我们阮家呀，怎么可能出这么个水性杨花的东西？现在我信了。不然你看这丫鬟，这孩子，还有你这华冠丽服，都哪来的？叔叔，你要我拿出证据证明我是镇国侯夫人，那你是不是也应该拿出证据证明我不是镇国侯夫人呢？我当然有证据。等从京城来的那位贵人出来证明之后，一切一目了然。不过，你这种青楼女子哪儿配见贵人？京城哪来的贵人？是谁？我们阮府什么时候轮到下人说话了？够了，老大，你教女无方，我将你驱逐出阮府，想不到你现在竟然带着女儿回来闹事。娘真是对你太失望了。娘，我们不是回来闹事的，我们就是想回来讨一些公道。1年之前，燕魏嫁给秦将军后，就书信告诉了玉璧一切，还给玉璧一些金银，让他带领大家过上好日子。现在看来，这些金银都用在阮家大宅了。放肆！这阮家大宅跟阮燕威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这是玉璧外出经商赚钱盖的阮家大宅。没错，这是我女儿挣钱盖的。娘，别跟他们胡扯了，免得扰了京城来的贵人，耽误了玉璧的生意。不过他们这样污蔑玉璧，满口胡言，有损阮家门风，必须好好惩治他们。我没有污蔑玉璧，我也没有说谎。死不悔改！来人！这几个人狠狠地打，他们认错为止。打错，丢出去！反伤夫人者死！
你们目无尊长，你们这是想谋反吗？我们阮家怎么会有你们这些不孝子孙？是谁惹老夫人这么生气啊？太子妃，云洛，你不是被皇后关起来了吗？怎么会在这儿？放肆！我堂堂太子妃，是皇后的儿媳，皇后怎么可能会把我关起来？太子妃，不好意思啊，终究还是打扰到了您。娘娘，您来正好。哎，就是这阮延威，他得罪了皇后和太子。他说，他居然还成了郑国侯夫人，这是真的吗？这件事情嘛，太子妃，你快告诉这两个有眼无珠的家伙，延威姐她是郑国侯夫人，而我是明珠公主。大胆刁蛮！郑国侯夫人和明珠公主也是你们能冒认的，知不知道该当何罪？姓于的，你是眼瞎了吗？本公主你都认不出来？冒认公主也就算了，竟然还辱骂太子妃娘娘，找死！没心没肺的白眼狼！阮延威，你竟然敢打我！我可是太子妃的人，太子妃，这个刁民竟然欺负我，你要为我做主啊！这种跟阮延威一样的乡下村妇也配当我的人？不过能借此教训一下阮延威那个贱人，我倒很乐意。阮延威，你真是敬酒不吃吃罚酒！来人，给我把他拿下！还不让你的人去抓人！放开我！还告诉副官，准备你们酒足。云洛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阮延威，你也有今天！你害我差点成了陪葬，我今天倒要看看，是你先死，还是我先死？坏女人，欺负我娘亲，我劈死你！妖术，他会妖术！太久没用动生术了，没劈中。我儿竟还有这样的本事！这个女人会妖术，赶紧给我弄死她！谁能弄死她，我给你们重重有赏！下跪进拳，快！小心！夫人，你没事吧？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秦泽成怎么来了？可不能被他发现，坏了王爷的大计。杀人了！杀人了！快点报官啊！杀人了！报官？好啊！你们欺辱郑国侯夫人，还有明珠公主，我看官来先治谁的罪？阮延威，这就是你的姘头吧？刚刚阮延威和这个丫鬟冒充郑国侯夫人，还有明珠公主，这可是太子妃亲眼看见，太子妃可以作证。你们谎话说多了，连自己都信了吧？太子妃，太子妃在哪儿？太子妃不就在？太子妃呢？夫君，云洛突然出现在漠南，必定是有蹊跷。没事，在我的地盘，他跑不了。何人在此闹事啊？知县大人，知县大人，知县大人，你来的正是时候啊！您可算来了。不仅冒充郑国侯，他还杀人了，竟有此等残暴之人，把他抓起来押回衙门。本官回去要好好的审一审。我乃郑国侯，漠南是我的封地，我看谁敢审我。郑国侯，你可有圣旨作证？来的匆忙，并未带。嘿嘿嘿，无凭无据，你张口就说自己是郑国侯啊！拿着，拿着。是。你们把他！知县大人，
可是当今圣上最宠的妃子荣贵妃的远房亲戚。你们得罪她，那就是得罪了荣贵妃。荣贵妃，那不知知县大人可否认识这个呀？是母妃给燕薇姐的玉佩。拿出个破玉佩，你吓唬鬼呢？闭嘴！哎呀，这是荣贵妃的贴身玉佩，此玉佩如见贵妃。听闻贵妃娘娘将此玉佩赠给了郑国侯夫人，想必二位就是郑国侯和郑国侯夫人吧？爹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，是太子妃告诉我，阮燕薇她得罪了皇后和太子，成了青楼头牌的。她可是太子妃，她不可能说谎的。哎呀，老大呀，燕薇啊，这个都是误会吧？我看今天这个事儿啊，就算过去吧。明天我命人给你们摆一桌好席，给你们接风，好不好啊？算了，你们欺辱郑国侯夫人，还有明珠公主，就这样算了。这大宅子应该是用燕薇的血盖的，你们不配住在这里。把阮家这几个人赶出去！你们几个有眼不识泰山，得罪了不该得罪之人。今日起被开除村籍，赶出曹云村。带走！没有，知县大人，饶了我吧！我已经走完了。将军，京城传来消息，太子病逝了，圣上也因此病倒，齐王趁机谋反。什么？我要回京城保护父皇和母妃。齐王，圣上的那位弟弟。则成，齐王谋反，这可如何是好？不必担忧，齐王必败。如此胸有成竹，难道你早有打算？圣上之所以赐我漠南封地，其实早就怀疑齐王有叛逆之心，派我来漠南调查此事。我来之前，派出了一支先行部队，在漠南北侧的山里发现了齐王的精锐。这支精锐部队已经被我解决了，没了这支精锐，齐王必败我。原来父皇早有准备。我们就在漠南，等着京城的好消息。爹，哎呦，我们回来探望你了。你们可算回来了。哎，贤婿，我听说你又被圣上赐封了。齐王造反在先，圣上为嘉奖我护国有功，封我为护国公。平安和喜乐也被封为世子和郡主。阮伯伯，之前欺负你和燕薇姐的云洛已经被擒了，而且你绝对想不到，他居然跟齐王有私情，生出的皇孙竟然是齐王的孩子。他罪有应得。哎，这样一来，太子岂不是无后了？如今太子已经是英王殿下。不说他们了，爹，明珠公主明日就要返回京城了。她听说你画技了得，所以想请你为她作画一幅，以作留念。好啊，都站好了，站好，再站近点儿，我要开始作画了。